打球跟音乐一样，需要完美的节奏，够喜欢，够享受，才够帅。篮球世界，越是妄想做天生的强者，就越是有可能成为懦弱的逃兵。顺风不浪，逆风不怂。我需要控制我的雄心，控制我的欲望。我需要知道，他不会杀死我。不管倒下多少次，遇到多少嘲笑，我还是会重新站起来。这世界很酷。